哈梅内伊资料图世界中国。7月16日，伊朗最高领袖哈梅内伊在公开演讲中称，伊朗将会继续削弱对伊核协议承诺的遵守。他在讲话中指出，欧盟国家没能完全履行伊核协议里11项承诺，却希望伊朗能一直遵守约定，这是不合情理的。哈梅内伊同时还对此前英国在直布罗陀海峡扣押伊朗船只的事件表示谴责，称英方的非法扣押是海盗行为，并表示伊朗对此事不会坐视不管，会在适当时机对此进行回击。本月4日，直布罗陀当局在英国海军协助下扣押装载伊朗原油的格蕾斯一号，指认它违反欧洲联盟制裁，向叙利亚运送原油。这是欧洲方面首次扣押涉嫌违反欧盟对叙制裁的油轮。伊朗方面多次敦促英方立即释放非法扣押的油轮，说它遭拦截时处于国际水域，且并非向叙利亚运送原油。央视记者龚明。